上礼拜晚上啊，我跟以前医院的老同事，还有几位现在当主管的朋友聚餐。很有趣的是，大家坐下来的第一句话不是聊美食，而是很焦虑的互相问：你最近是不是变圆了？你到底怎么维持的啊？我听着听着，突然就发现啊，在场的女生们啊，其实都卡在两种很常见的状态里。第一种是很冤枉，我白天忙评鉴，晚上忙小孩，忙到一天只吃一餐了，为什么肚子这圈越来越大？第二种是很崩溃，我是压力一来就管不住嘴巴，明明不饿，但就是会不自觉一直塞零食，下班后累到连根手指头都不想动。那一瞬间，我看着他们，其实心里很心疼，因为我知道这些人不是不努力，也不是贪吃，是因为他们根本没有停下来的权利。其实这不是我们爱漂亮哦，而是我们这一代女性有一个隐形的职业伤害，我称它为不断电的接力赛。有一些朋友问我，点哥，我是不是代谢坏掉了？其实问题不在代谢，而是在于你的身体从早到晚都在逃难。试想一下你的一天哦，白天在机构或公司打仗，下了班呢，你不是休息哦，是换个地方打卡，晚上要盯孩子的功课，处理小孩的情绪，或是面对婆媳问题、长辈的期待。在这种连续16小时的高压下，你觉得必须靠吃东西来抒压，或者累到没力气运动，这都是生物本能。对理智来说，你可能会觉得自己失控了，但是对身体来说，它只是很紧张，它以为你正在一场不能停下来的长跑里，所以拼命的替你存下一点能够撑下去的力气。这时候我们再来谈谈咖啡。很多人靠咖啡续命啊，以为它是燃脂开关，错，它其实是压力的放大器。我们讲白一点啊，因为你白天焦虑工作，晚上焦虑家庭，你的压力系统 HPA 轴啊是全天候待命的哦，这会让你特别渴望甜食跟淀粉，同时呢又让你累到不想动。这时候你灌下一杯强效咖啡，身体会误判，天哪，主人现在这么紧绷，又有兴奋剂进来，肯定是大难临头了。为了活命，身体会立刻做出2种反应。第一，锁死热量，不管是你吃太多的零食啊，还是身体原本的库存啊，通通锁住不准烧。第二，囤积腹部啊，因为这里离肝脏最近，随时可以转化成血糖应付你的战斗。这就是为什么越是尽责的妈妈，越是高压的主管了。明明没空吃饭啊，咖啡喝越多啊，结果腰围却越失控。这不是胖，这是身体在帮你筑起防御工事啊！而且这代表你的身体其实非常聪明哦，也非常努力的想保护你。那怎么办？难道我们不能喝咖啡了吗？当然不是，关键在于你要喝下去的那一刻啊，手动帮身体切换频道。反过来呢，只有在暂时卸下责任、心情放松的状态下，咖啡因才能正确启动止解作用。当你的大脑觉得安全了，这时候进来的咖啡因啊，才会变成指令，告诉身体现在很安全，我们可以把仓库打开，把多余的脂肪烧掉，换成能量。所以这不是你要更自律，反而是允许自己在喝咖啡前至少有1分钟不用当任何人的靠山。所以下次再被问到怎么变胖了，原来真的变胖了吗？不要太自责，那可能是因为你把所有人都照顾好了，唯独忘了告诉身体它已经安全了。下一次喝咖啡前，哪怕只有1口咖啡的时间，试着躲进自己的小宇宙，深呼吸，告诉身体这1分钟不用管公事，不用管小孩，不用管长辈，我只属于我自己。记得哦，咖啡从来不会决定你瘦不瘦哦，它只会诚实地放大你现在的状态。我是点哥，我们下集聊聊
为什么那个让你很困扰的小腹，其实是身体对你最深情的保护。